信心展开你，我今夜无眠，为何花开花谢花离枝。我帮你做代志，对我较认真诶。是，后尾我会较注意。等伊无准等我。是。无路用卡死。我身上所有代志的物件，等来了一千外块，安尼是要安怎？我看，再过来想办法啦。剑豪，你哪来断电的？剑豪，剑豪，你的手外手指，要你的破人呢？剑豪，你是堂堂河北大户家人的千金小姐呢？竟然为着迄个了尾阿囝牺牲到这款地步，阿你敢有忌惮啦？我不准你不留说话，不管是好也是善巧，因为拢是我红婿，就算我生阿最起家，万免你管。剑锋，阿哥，刚刚你要安尼跟我拔一世人了？老哥，我知影你方伯真艰苦，嘛对我无谅解，也毋过我相信你以后一定会感谢我的啦。哪啦？哇，是你哦！龙先生，夏大爷，你哪方伯起来啦？那是因为哦。阿哥，姚春生，是陈俊川派你来啊？你为什么在这里跟讲？夏大爷，你甲恁未婚妻的代志，我拢知影。虽然我真同情你，也毋过，我无法度甲你斗相共。好啦。你来这有啥物话，你就讲重点，唔爱讲遐五四三啊。阿哥，你别插嘴，是不是起咪出代志啊？还是陈俊川佫甲伊安怎了？谢大爷，若是这点，你用得放心啦。阮谢少长对庆美小姐真好，伊袂伤害伊啊。阮谢少长三天后就要甲庆美小姐结婚啦，伊特别交代我送贴来给你，请恁无论如何一定要去参加。陈俊川，你哪会安尼做？你根本就不爱你，你内要娶伊，你是存心要折磨伊。谢大爷，这件代志我嘛甲苦劝过，也毋过我讲的话伊拢听袂入去，我嘛无法度啊。阿婆，我先来转啦。这个代志到这个地步，我想你应该细心啊！我不要再给你。黑少康，你是不是冲上？你不要那样做，可是我女儿那样做，你是心肝也麻烦，你知影无？刚刚你好好把酒给你们看到前面，叫我一波黑人呀！我一定要踹走，你知无？是啦，我是不知影，要不我刚才知影，就算我你去找伊，无法度改变事实啦。
卡斯哥，你来改变事实，我这边随对你去。就算我想你搞骂死，我也不惊。你知影无？亲像小刘伊款啊，伊若是无把，伊无自信，伊绝对袂放贴仔给你。你即摆去青湖陪我做一切，你毋是拄好中伊的圈套？我知你是为我好，你放心啦，我袂到遐尔冲动啊。金浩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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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王英台，你是好了未？我是有红腮的人，你连英魂不散，甲我调调。刚刚你硬破坏我的名声，破坏我家庭，你才甘愿是无？金浩，我实在想无咧，林世华到底甲你落什么苦啊？是安怎在你的眼中，除了林世华以外，你永远感受袂到我王英台为你所做一切咧？你想要知道为什么？好，安尼，我就讲予你知影，因为林世华的心肝善良，脚踏实地。而且伊百年前认你，伊才无参照你，这尔啊卑鄙奸巧，为着目的，连朋友拢要出卖，安尼听有啊哈？你莫讲讲啥认真认你，我跟你讲，这个社会是现实的，有钱讲话就大声，无钱就无路通行。我王英台所为一切，是靠我家己的头脑，靠我的骨头母拼的，我有啥物唔对啊？王英台，你是讲啥的？都参照你所讲的，凭你有钱有势，你要娶什么款的查某的？想到要离家高高的？因为这世人，我已经认定你是我的新娘。算讲将世界上所有的查某拢杀了，我嘛敢选你一个啊！你这个人实在讲袂顺切，就算讲我去救别人，我嘛绝对无可能救你啊！金浩，金浩，给我放开！马小妹妹，马霞，我敢有看唔对？你两个哪会走来阮夜店囝仔冤家啊？你金浩，你是金起去？那假使夜店囝仔查某嫁去，快来去！你给我放开啦！就算我今日要选择做夜店，这嘛是我代志，跟你无关系。金浩，你真正为着林世华要当面才做夜店？是安怎玉秀英的？我都袂用。麻烦你去请秀大姐出来，就讲我吴金芳，自今开始要伫遮做个。阿端，恁无讲，恁也无想到咯。你即摆讲，恁才想到咯。有一天，恁去迄药房听药啊，转来伫迄半路啊，去互一只老家母碰到咯，害恁药啊落到规涂骹咯。哎，啊，迄阵啊，恁看到迄台车的车顶有坐一个查某囡仔哦，阿哥咯，迄个查某囡仔哪个看起来咯，有够生药效咯。啊，结果咧，咱一直想咧，姚晓在迄个心情之下，无可能去穿个日本布的衫裤咯。听伊讲，才知影讲，迄个就是姚晓的上司啊，这叫做甜蜜咯。哎呀，姚晓因两姊妹已经团圆咯，啊，甲阿莲啊，已经全家拢总搁见面咯，真正是天公伯啊，你有报平咯。啊，不过哦，甜蜜哦，要嫁予你日本社长啦，我真是想拢无咧。像燕飞这样痴情、这样好的查甫人，伊唔嫁，啊偏偏去嫁，要嫁予迄个假日本人。啊，是毋是？迄欠米怎么头壳歹去咯？好啊好啊，恁讲拢唔对啦，根本就无了解。什么？恁无了解咯？恁安尼个想起来，可能是这个欠米咯，对这个假阿婆啊这块人咯，生活太久咯，过着迄个荣华富贵的日子咯，过了惯势咯，啊，伊咧惊讲，若回头搁转来原来嫁予燕飞咯，会过着迄散家的日子咯。唉，讲实在啦，阿端咯，天哪，敢想痴情的查某就是你咯。你看你安尼规世人拢总是干那爱阿国一个人咯。妥当啊，卖有白讲啦。所以就唔是讲爱伊我的查某，伊安尼做是为伊的苦衷啊，伊是为着石头哥安全设想啊，所以所以哦，欠米为着烟灰啊，才受到遐尼啊大的委屈，
做出遐大个牺牲，我安尼讲，对唔对？你哪会知影？咱台顶有迄落戏，台下嘛是有迄款人啊。啊，伊若无安尼播，无安尼演，恁是要哪同情伊，要哪可怜伊啦？迄是恁两个吼，才会去骗伊啦。啊，那我吼，这套我看侪啊啦，骗袂过我的啦。我刚才这样讲，所以是牺牲家己的幸福来保护上大哥。安尼恁也知咯，燕飞一定去受到这个假阿本那家的强害咯。叫伊袂用，佫继续爱琼美啊咯，琼美也着爱让这个假阿本啊咯，啊这琼美啊为着要保护燕飞，才会牺牲家己来嫁予这个阿本啊，对无对？小兰子，小兰子，啥代志啦？叫你顾一个店，爱大细声休。啊，着林家的大少奶奶，伊走来咱家哦，讲要挂头牌做艺单啦。但你讲是真啊假啦？哎呀，不管是真是假咯，咱出来甲看到知影，讲这个金凤到底是要搬倒一出戏咯。进来，进来，咱来要。金凤，你敢一定要安尼做？徐乃志，别家啦。我有听讲林家大少奶奶。要来阮家做夜店，啊！你不是堂堂虎尾大好爷人千金小姐，一向就高高在上啊，啊嘛真看袂起阮做夜店。今日是安怎？食了唔着药啊？要来阮小明我做夜店。徐大姐，讲够两句。赶紧决定啊！金凤。哎呦，恁家大少奶奶咯，你是已经有翁的查某人咯，你即摆出来伫咧做艺大咯，迄是比土坑遐较食力咯，你唔惊去互人杀去浸的猪笼内底，甲你牵鸡卵咯？啊，够你啦，王阿霞，我这个所在是要做生意用的啦，唔是要来让诱拐别人某来这边挂感情用的啦，你来即摆拿出去啦！是啦，秀大甲土东讲个无唔对，恁店家感到是领麻烦，赶紧离开啦。金凤，你搁在店家创啥？人已经甲你赶过死啊，还唔走？行啦！我唔离开啦，我白走。我决定要留林家做艺团，而且我要挂头牌。挂头牌做艺团，唔是干那面水就用啦，琴棋诗画，大家拢爱听啦。你是凭啥物要做艺团？我要甲我挂头牌哦。都对咩？哇，敢若凭讲你面膜安尼水水，就想要甲人做艺大咯？迄无遐早，还佫分照好久久久。那甲你讲咯，唔通佫倒只傻死傻静紧走咯。你哪搞掂？阿祖，你就来糟蹋金凤？那唔是甲糟蹋咯，你爱知呢？伊是有翁的人咯，来只做艺大。啊，小等下因翁来只只找伊，啊，阮是要安怎咯？我再讲哦，你也袂晓按耐人客咯。金凤。咱来去啊！你敢放屁？我代志免你管。你跟我什么拢袂晓？好，阿尼我做恁看。你起来。各位大爷，我叫金凤，超度多机构。金凤，哎呦，可怜咯，也未休连烧酒，也想要做乐团咯。看这本事，我赶紧去通知林少爷。嗯，我告诉你。小舅上后日就要甲玉秀的大姐成亲了，伊叫人送贴来。琼美要嫁给郑川，那呢？亲像伊迄种人啦，等咱林家害到这么凄惨，佫叫人送贴来，唔知伊是存啥心。大姐，我是伫烦恼，假使若互燕飞知影，伊敢承受会起？你哦。
欠的债务还佫十天就到期啊！你唔去烦恼，你佫去烦恼云飞。大姐，你来。大小姐，有人找少爷。叫你来。李小爷，恁某在小病院哦，紧去看麦啊啦！紧啊！这位大爷，也佫有这位大爷，我佫敬你。大小奶奶，你卖个多强啊啦！我代志免你管，干嘛啊？卖菜味啦，欢喜饮啦，饮了老高哦，走出去人做夜店。哎呀，还佫有这位王阿婶咯，我那真妥当来讲予你听咯。那这款夜店景啊是无得看清楚咯，只要你若是每一遍来金钱来大笔大笔来甲伊赢咯，我保证内底所有的人拢叫你王大爷咯。阁有咱这位吴金凤咯，那看你是头空空咯，是安怎大少奶奶放咧无爱做，你是有够真冤枉咯。那甲你讲，你若是搁在坐只县东风咯，小得人人客生气哦，阮这阿大那是牙吵甲你讲，莫唔对啦，套路讲也真对啦。今日哦，你若敢将我人客甲踢死走，我看你要赔偿我的损失啦。剑锋，你搁坐只创啥？你无需要为着林世华，为搁家己到这款地步啦。你是千金大小姐呢，真正要留在这房招待我老母娘，搞来去啦，行啦！给我放开！你搞来去啊！放开啦！王英台，世华，你帮我别来，伊是我的母，不准你去跟他动手。世华，我替你感到见笑啊！你家己事业失败，无才调害债务。叫家己的某来这做艺，多请你敬钱，你敢是查某囝？金浩，王英台讲的是不是真实的？大娘哥，我是想讲，看咱甲世华斗三工无？你拢听着，金浩家己拢承认啦。今日好佳哉是拄着我咧，我一定得甲阻挡咧。这万一若是传出去，得看妈家看你林家后摆是要怎做人。好啊，王英台，你是讲啥呗？金凤啊，你哪会做这种下世下贱的代志？大娘哥，你哪会安尼讲我？世华，我等一下，哥哥。世华，世华。喂喂。啊！人因大家规定拢走了了咯，啊！你还搁徛伫遮从啥货咯？哦，那知咯，你看到阮内底查某水咯，想讲要倒只捧场咯，会安尼咯？咱稍等下叫所有查某拢来陪伊咯，甲伊按来咯。我小命完了，无要按来这款傲客啦。哦。这个人实在真正害咯，莫带换你干咪换，一只椅啊，甲摊对内底入面，哎呦，搁登去咯，要安怎咯？无你的代志啦，你落去啦。有够衰咯，种牛啊生菜瓜。是啊，你去夜店里边啊做夜店，金凤啊。你来这里糊涂去做这款代志，金凤，你捌读过书，是一个翘翘人，就算讲阮林家有负债，你是食饭卡中的啦，搁再安怎嘛轮袂到你来超凡，你安尼做，根本是枉歹看面，枉歹做人嘛。我是看到世华因为这无代志，烦恼到袂食袂困，而且行政的期限阁得要到啊，咱大家有法度是无？我所做一切，拢是为着世华，敢讲我安尼有唔对？金凤啊，金凤，阿娘，你甲看金凤啦。厝内底的代志哦，一层过一层，伊阁嫌无够，阁想要了代志呢。好啊啦，你敢袂用减讲两句？
金凤今仔日安尼做，嘛是为着世华。金凤，是你，拢是我唔好，害你受这样侪委屈。我，世华，这是我家己心甘情愿。虽然讲这件代志传出去，会害你去用铁枪。也毋过，我看你为着钱，四界咧奔波，我心内真心就艰苦的。也毋过，我是一时着急，毋知会做出戆代志，想袂到，无甲伊斗相共，等到伊害着你。金虎，我无值得让你为我付出遐尼多，我，我再讲，你安尼做，我愈来愈艰苦，你知影无？世华，无论我为你付出偌济，你永远拢感受袂到。咱两个一段婚姻，一个开始就是错误，对你来讲就是无公平的。世华，你哪会安尼讲？我吴金凤是认命的人，你还袂出嫁之前。我把是阮阿爹阿娘掌上明珠，金鸡玉叶。我本来嘛以为讲，我这世人的好命定当，想袂到，一个查某嫁出去了，伊的一生才真正开始。金凤，我辜负你的情，你嫁给我，一定真后悔，对不？袂。这是我的选择，我袂后悔，我袂怨天怨地。只要你当疼惜我，我就真欢喜啊！我甘愿认命。金婆，姐啊，去小明原来做阶段。金凤姐啊，伊向哥哥在上，伊竟然愿意为着你做遐尼啊大牺牲。我是在对家己做失望的，亲亲阿阿，我辜负两个查某人，道义上我辜负金凤，感情上。感情上，我辜负你，我祝福我自己的。有当时我问我自己，你对我付出这么多，我到底有给你什么回？我为你做过什么回？世华，你唔通安尼讲啦。甲金凤姐比起来，我已经是足幸福的啊。玉秀，感谢你体谅我，我会珍惜我即马所有。会当甲你做伙，我真正是足知足的。比起杨飞甲阿姐，因两个人相爱，煞无法度做伙，我还予迄个小酒厂逼亲。咱两个用做伙，我真正感觉足幸福的。到现在为止，我也是无法度接受这个事实。前面伊明明有答应要跟我相差走，现在伊哪会无来？伊毋是一个反起反倒的人，这到底是安怎？莫得讲，是恁注定这世人是无缘无分。
我希望你会当看破。新闻社大哥，这世间好的查某是足多，是安怎你一定爱甲素儿做伙的？为今仔日开始，我希望你好好振作起来，唔通阁失志落去。甲迄过去遐不如意的代志，慢慢甲放互袂去。好啊，莫阁讲啊，是讲你规工拢无食物件，巴肚一定真枵啊。你先退者，我去买物件啊。没。什么拢吃袂落，想要出来外口行行。我陪你啦，阿哥啊，我有答应过你，你放心啦。刚才想要一个人出来外口透一个气，好好冷静想一下。希望我所做一切，你会当体谅。小组长，唐帅屁股已经来到北头啊，你别看麦无？好啊，关键在阿麦个还。虽然伊答应要嫁予我。阿唔过我看得出来，伊的心还佫伫个夏云贵迄边。夏云贵，只要有你伫个一天，我永远都无可能得到求美。夏云两个，我讲我要安怎做才好？夏云贵，想袂到伊伫遐拄着你，安那？心内人要嫁予我，想袂开，想要跳海自杀去。这是我的代志，你用退啊！是。这条路，别人拢真好行。跟哪里上歹行？都因为有你，这条路我才会这样歹行。这都是你自找的。参照你这款的少年，唔打理我生气。好，那呢，我就给你一个公平的机会。一路。飞刀啊！有什么功夫尽量顶出来。阿乐，你一定后悔。为了庆灭，我袂用冲动。阿乐，你唔敢跟我拍是？好啊，你这是鬼，搞坏事的，随你去看物去。清楚。敢问下，甲你心内的怨？拢放回去，无可能！阮阿娘为着你而死，我是绝对无可能把阮兄放回去。我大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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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大！你想唔动手？进出，我一再吞忍你。你敢真是无带领兄弟的情，爱安尼逼我？你无做别做的兄弟，
动手啊！你莫逼我，莫逼我！搞太死，就得把强兵抓走。以你的所作所为，你该死。不过，为了良心道义，为了亏欠你阿娘一条性命，我无要杀你。想要拎落去，那你的伤会较紧好啦。多谢，谢你哈。是讲，你那组刚回来给他。我一心做代志，公平正大，唔捌辜负别人。想袂到三年前这场意外，造成我这一生无法度弥补的遗憾。坦白讲，你甲上天对我拢真照顾，对我真好，对待我就亲像亲兄弟共款。恁两个人拢是有情有义的查甫仔，想袂到，煞因为阿娘死。颠倒，互你变作冤仇啦！我实在感觉真遗憾。假使当年死的人是我，不是伊阿娘，可能都无遮个代志啊。小头哥，你敢有想过，假使讲死的人是你，靖川阿娘？还佫有轻米，因同款是活袂落去啊！你即摆讲这拢已经无意义啊！我即摆上烦恼的是轻米，伊佮晋川结婚了，日子毋知要安怎过。是不是应该把我的决定讲给伊听呢？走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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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了，你抬我，你若搞太死，就得把欠的传走。以你的所作所为，替该死。不过，为了良心道义，为了亏欠你阿娘这条性命，我无要抬。我会坚持安尼做，是毋是太过自私啊？芙美姑一直爱着杨辉，都是我得到伊的人，得不到伊的心，哪有什么路用？阿娘，我是不是该花开受婚？先转移，帮你转。我若硬要把红狗放到你的身躯边，只会增加咱三人痛苦呢。你找我，陈生，把这些东西交给谢永辉。交给谢永辉？谢小姐，这可不是你准备明仔在婚礼要穿的礼服，是安怎要交给谢永辉呢？敢讲你已经改变主意？要成全谢永辉甲琼美小姐，让伊明仔载成亲事。谢小姐，既然你有这个心，是安怎无要当面甲伊把话讲个清楚呢？你照我意思去做就对啊。你来记，明仔载婚礼，请伊一定要来。谢小姐。是不是昨在海边一件代志，让你改变主意？愿意把过去对谢永辉的仇恨拢给放下袂记。我知影，你一定是要给一个意外的惊喜，我会照你的吩咐去做。我今日所做一切，会当化解我跟永辉的仇恨，也会当成全伊跟琼美。哎，谢大哥，你哪袂去休困？你起来先创啥？我已经倒几工啊，今仔起来行行，活动一下。永辉啊！哎，小大姐，他可能受伤啊！就较好无啦，我进来看你。有啦，有较好啦。永辉啊，讲在滴讲啊，你是有够戆嘞，像像迄摆精神啊，都半甲你抢去啊，你是要咱要搁救伊啦？啊，一个是无情，一个是无义啦，你拢莫插伊就好啊。你嘛个摆底是讲啥啦？唔知头唔知尾，你都学袂讲啥啦？你这丫头听话多少？好啦好啦，莫讲了莫讲啦。永辉啊！拄则我伫门口吼，拄着迄个精神的下骹手人，什么做廖春生啦，叫摕一包物件互你，讲什么是新郎衫啦。青春期的情况，竟然做这款代志，实在真超过啦！
迄廖春生还佫讲啥无？哎呦，等陈警官上新罗山来给你找太郎讲的话，你敢要佫听？哼！阿娘，你搞好无啦？有啦有啦，来来来，坐坐坐，来坐。阿娘，技术在边度？煞唔知影迄个什么吼社长啦，啊送这私信拢送来吼颜辉讲，叫伊来搁穿技术衫去参拜伊的婚礼啦，安尼你家糟蹋。好好，卖讲卖讲啦，何彩玲伊介绍都好我讲啦，咱就出来啦，干啦。玉秀啊，啊无你留只好我讲啦。小兰姐，歹势啊。卖讲卖讲，吃来吃来。你敢真正要去参加阮阿姐婚礼？玉辉啊，你也免阁代念庆美是玉秀阿姐，庆美这个糟囝，我已经看破，只是我感觉真遗憾的，就是我无法度得到你这个这么好的囝婿。阿娘，你咪安尼讲嘛，我知影，我甲琴美是有缘无分，啊，不过你因为嘛是我的阿娘，阿芬呢，我是袂去参加了。